你看着我，滴水不漏啊！哟，这滴水不漏哈。哦，滴水不漏。哪种呀？那是我理了的。哦，对对，不漏大爷。不漏哈。大爷，我小姨子的这个洗澡盆，你看能给修一下吧？哟，你小洗澡盆你拿来了？对呀。叫你拿着嘛呀？让我拿来找你修一下的。哦，那你小姨子给我修好。说别人修的都不放心。别说漏水。对呀。那我修的不漏水给你修好了哈。我修完，叫这小姨子在这洗澡哈。行，大爷。我还得倒米吃酱呢。哦，还得有吃的。你干什么没吃的？我这个买卖就是当吃的酱。你看多少哈？哟，20、10、20、30、40、48，17的跑，别大了哈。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。瓜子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，免费提供保险理赔记录，车况一目了然，电车还有电池回购保障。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25吗？25啊？不是25呀。我没啥回事，你不能糊弄我。你不是会圆周率吗？有了，不要吃的了。47分开100，你说15也行，你说20也行，你说30，我不听你了。你有妙招？相信才行嘞。哦，这样来的大爷。它比圆规还圆吗？哦，这叫杀人又杀佛。我叫你算上47分开，你说是20几，你不服你不服我不用你说了。关键我也笨，我也不懂。你看你笨，我不笨，咱不要圆规，是吧？大爷，这都是经验是吧？大爷，你比我聪明啊！我已经考虑到的一想又到现在。哦，大爷，你那么聪明，平时都吃什么？喝糊涂，吃眼睛。远吗？哦，太远了。大爷，就是粗茶淡饭，人才能变聪明是吧？你到时候你吃得好啊，吃眼睛，喝糊涂，吃野菜，拉腰子行了。现在吃大鱼大肉，咱买不起。大爷，这个铁皮从哪里买的？这个在外买的，不能发，不然你就知道了。哦，你不想告诉我是吧？你不干这个，我一说不用吗？你是怕我抢你生意是吧？这是那时候，你这个干买卖不能说实话。我这买你为什么？你为你买去？做生意就得脸红带骗。那可是，你问铁皮咋买的？我的利益，你说在外边买的，我不跟你说实话。我给你换好行了哈。大爷，我这话是不是有点太密了？你别黑发，你黑发嘛对你不好。那我明白了，少说话，多干活。对了，哟，别的大，别的小。正好吧？正好啊，看看不大不小吧哈。正好了，大爷，你给别人修的不合适，就给我小姨子做个盆合适。那个，我回去听了，爷们儿，我还有句话嘞，把铁皮包不能搁外边。哦，得放里面。你搁外边，你光，你看着，我给你看，你就知道了。你懂吗？你比我经验多。你看啊，这个大窟窿，你得搁里头破。哦，放里面就好了。你搁外边，你小姨子洗澡不扎腚吗？那我明白了，大爷，你还是心疼我小姨子。这把你做好啊。这样不扎屁股了是吧？不扎屁股了。大爷，你想的比我周到呀。我干10多年了，我什么经验都有。难怪说我小姨子非得来找你补盆呢。那他找对找我这回是1万年回啊。能有1万年吗？那1万年回1万年。1万年以后坏了去哪找你啊？我也是回，找了也找到了。也能找到是吧？我就怕找不到你了。找到了。行，到时候你别搬家啊。不搬家。要找不到我在山上住。到时候就去山上找你。你买点水都找到我了。行，那我不去了，大爷。不去是你事哈。那啥事啊？地皮不漏啊？我当回去看看。行。一没到哈，你看着我，地皮不漏啊？哟，地皮不漏哈？哦，滴水不漏。哪漏呀？那是我理了的。哦，对，不漏，大爷。不漏哈。你看，洗的会洗，这个盆呢，洗完了卡起来。哦。我找你看看。行。那说的蛮行蛮好。太好了。哦，我小姨子洗澡，你平时就这么洗的吗？一个小子，让洗澡哈。我明白，大爷，我一看见你，我就知道我小姨子洗澡的动作了。对。最后多说一句，瓜子9万9就能买特斯拉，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